这里是火力军的信息频道，今天带大家看一下本期的军火信息。就在今年的9月份，以色列航空航天工业公司推出了一款新型多任务无人陆战车，它的名字叫做雷克斯 MK2。这种无人车不仅能帮助士兵提升战力，还能在士兵受伤时起到救援运输任务。除此之外，雷克斯 MK2 陆战车还能通过结合光电传感器和雷达态势感知系统进行情报收集任务，所以这款雷克斯 MK2 陆战车能够帮助到不同战斗阶段的地面部队执行特殊任务。而且这款新型的无人陆战车还搭载了先进的动力系统，这能够让它承载 1.3 吨的有效载荷，这种载荷足以帮助士兵运输一些战备物资或一些质量较重的设备。另外，雷克斯 MK2 陆战车在它的上面还能够搭载 7.63 毫米机枪或 0.5 口径的重机枪，而搭载的武器具备远程遥控系统，这让士兵不必冒险就能攻击敌方。从这些透露的信息就能看出雷克斯 MK2 陆战车的不凡。不过这种多任务型的无人战车，其实去年莱茵金属公司就发布过同类型的战车，这两种无人战车相比，莱茵金属的 Master XT 可能要略胜一筹。从承载能力上， Master XT 能够承载2吨的重量，比雷克斯 MK2 陆战车要多出 0.7 吨的承受能力。大家可别小看这 0.7 吨承载力，在多变的战场上带足装备，无疑是为生命多加了一层防护。另外， Master XT 还具备水陆两栖作战能力，但从目前的雷克斯 MK2 陆战车来看，它还不具备这种性能。不过有一点，雷克斯 MK2 陆战车要远胜于 Master XT， 那就是在情报侦察能力上。毕竟它搭载的有光电传感器和雷达态势感知系统，这能够让它在敌人靠近时提前感知到敌人的存在，从而做好防备工作和歼灭。两车相比各有优点，都能帮助士兵执行危险任务。而从近几年来看，无人系统的发展成为大家热衷研发的方向，这种趋势可能是为了应对未来战场。好了， IAI 公司的无人陆战车就讲到这里，下面带大家看一下美军的新进展。在今年的10月份，美军测试了新一代的钻地炸弹 GBU-72。这种新型的钻地炸弹是专门为美军轰炸机和战斗机设计的，主要任务是进行打击地下深处或一些坚固性的目标。这听起来有点像钻地弹的始祖 GBU-28， 虽然听起来像，但是它和 GBU-28 炸弹差别还是很大的。 GBU-72 使用了更为先进的现代化 GPS 引导系统，这可使它的精准度远超于 GBU-28 炸弹，在重量上也要比 GBU-28 炸弹重上一些。而在外观上， GBU-72 则是和联合直攻 GBU-31 很是相似，而且在尾翼引导上，这两种炸弹的配件也具备互通性。之所以具备这种互通性，是为了加快这种炸弹的研制。目前这款炸弹已经在美国空军第96测试中队 F-15E 战机上进行了投弹测试，据说从12000米的高空向目标投射，依然能够精准命中目标，其性能远超于以前的 GBU-28 钻地弹，所以 GBU-72 将会成为美军未来新一代大型钻地炸弹的主力。而对于钻地炸弹的研制，美国在1991年就开始了，主要还是因为一场战争而造就的。当时美军被巴格达地下坚固的指挥所而难住，当时使用的 GBU-109 硬性穿透炸弹根本无法穿透指挥所的墙壁，所以美军高层下令研制一款穿透力更强的新武器。但由于给予的研制时间过短，所以当时的技术人员采用现有的炸弹对其进行改进，加大弹药的威力，并设计具备更强穿透性的外形。所以说 GBU-28 炸弹的研制时间是非常的短。更有意思的是， GBU-28 炸弹不仅研制的时间短，连测试都非常的少，只进行了一次实战投掷测试就投入了生产。而一般对于新研制的武器都要进行多次的试验，在验证性能合格后才能进行量产，例如 GBU-78 炸弹据说最少也要进行三次实战投掷测试才能进行量产。所以 GBU-28 炸弹是美军所有炸弹实战部署前最少投掷测验的保持者，感觉这个记录将会一直保持下去。毕竟现在生产的武器主要是为了确保它的性能和安全性，不然用着用着伤到自己人那就不值得了。除了空军的这款新武器外，美国海军陆战队也测试了一款新型的两栖战斗车，
根据报道，这款新型战斗车将会取代目前服役的两栖突击车，用于提升登陆作战。而目前这款新型战车的测试阶段主要是进行上下舰，这主要是评估这款两栖战斗车在海上运输作业的程度。至于新型的两栖战斗车的参数，官方并没有透露多少，只是说这款两栖战斗车的时速可以达到105公里，其运载量可以将13名陆战队员和3名机组人员运输到陆地。而它的外形设计，我们从视频上不难看出，它的体型和以前的两栖战车相比要小，不过这并不影响它优异的性能，具体信息要等到官方公布才能知晓。让我们接着看莱昂纳多公司。而就在近期，莱昂纳多公司已经将首批科威特购买的台风战斗机交付，而这个购买计划是在2016年签署，当时共签署了87亿美元，购买22架单座型和6架双座型台风战机。而且这份合同不止买卖这么简单，合同中还签订了人员培训和3年的后勤保障工作。但是合同签后，合约一直处于严重的拖延状态。原本第一架台风战机要在2018年10月进入总武装阶段的，可一直拖到今年才正式的将第一批台风战机交付。虽然有点拖延，不过第一批的台风战机性能还是很强的，在配置上除了搭载有源相控阵雷达之外，还将搭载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生产的 ANAAQ-33 狙击手瞄准吊舱。这种设备起初是装载在美国 F-16 战斗机上的，用来提升战机的精准度。如今科威特购买的台风战机也将搭载，可以说又将战力提升了一个档次。讲到武器配置，在售给科威特的台风战机还将会搭载 MBDA 硫磺石空地导弹等之类的多种空对空导弹，可以说在武装配置上，台风战机已经做到了全副武装。不过科威特这批先进台风战机可能还要在家里待上几个月，因为目前的科威特的空军并不熟悉如何驾驶这种战机，还要到意大利空军基地进行长期培训。这个培训对科威特空军可以说是至关重要的，因为他们之前的教练机已经处于停飞的状态。之前虽然考虑让 MK64 复飞，但因 MK64 都是上一代飞机，完全不能和台风进行比较，而且在一些配置上两种战机也不相同，所以只能打消这个念头，只能找商家进行培训任务。毕竟现在网购玩具还有教程，花几十亿买的装备摆在家里多尴尬，总要让它上天才能发挥价值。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觉得美国新型 GBU-72 钻地弹能否成为美军未来新一代大型钻地炸弹的主力呢？大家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还有大家还想了解哪些武器也可以留言。我们下期视频见。